他们开的会安排的我们房子跟前的圈，安排的专业合作社。合作社就我们五家子，现在我个人有60多头，合作社一般算下来就100多头呢。慢慢就骆驼发展出来了。原来我们就一家子7口人，困难的很，咱就现在就活了。哦，谢谢。欢迎大家都来必听正三场兔子做客，品尝这里的美食，了解我们的养殖业，发展我们的养殖业，让我们的村民共同富裕起来，把家乡建设得更美好。